关都会过，第10关都会过。好了，谁要运力越来越强了？比小亮还要强啊！会运力越来越强了。好，我没钱了。我钱比只好赚星星为生了。去赚星星，赚星星，赚星星。OK， 看有什么？升级的，这种都没有。这可以升级。可以升级的，好吧？我真的是穷，这太贵了吧？2591，我不知道，为什么升到这一级？2591也那么多钱。会有人从这里走过去吗？斑马线，要斑马线，他要画斑马线。哦，有人，车子要驶礼让行人，好像都没有人要礼让行人。哎，礼让行人，礼让行人，礼让行人。我撞下去了，他没事哎。老天保佑他没事，他没有发生任何事，身体还好。What？ 哎，警察你不能撞人啊！逼，感觉有点像警察那台。哎，what？ 而且撞2次哎。还蛮，这个人有点 what， 这个人也被撞哎，他被撞2次了，还被公车撞死，这一台又被撞死。喂，别撞人了，礼让行人 ，OK。